好，欢迎回到节目。刚刚说到了中美之间呢，现在中方发动的稀土战啊，达到了美方的软肋啊，恐怕这个稀土还不是最痛的，因为最痛的现在中方认为恐怕是川普眼中的美国股市。《华尔街日报》就报道说呢，北京已经认为啊，他们找到了华府的致命弱点啊，就是川普对于股市他是非常在意的。迪洛伊这家公司呢，在对大约4000位的受访者所进行的调查中，发现到接受访问的消费者里面呢，有高达57%的人都预计未来1年啊，美国的经济将会走向疲弱。而另外呢，高盛经济学家的团队啊，是发布了研究报告，特别指出了美国消费者将会消化55%的关税成本，而企业呢，最后承担是22%，外国出口商以降价吸收18%，另外有5%是被规避的，这是55%是最后的一个关税成本啊。现在大概预估是20%左右啊。不过聂老师怎么看哈？因为现在消费者最担心的就是我要承担大量的关税成本，意思就是说我以后买东西我会非常的买不下手，因为东西太贵了。那个谁来买单，这是重点嘛？对，是 buyer 买单 ，seller 买单，还是 broker 买单？或者这个东西，因为大家在竞争之下呢，因为贵了就都不要了，谁赚了钱？美国赚了钱，没 tariff 从4%到10%就可以赚2000多亿，这样会不会很多国家是20%嘛？哈？为什么会不会进入到通货紧缩？好，那我跟你讲哈，我刚才讲买单这个问题，你一定要分清楚，谁会是你什么东西买家买单？当你一个东西贵了，它还是需求的，这叫做需求弹性，需求的价格弹性较平或较低的。买家买单啊，那但是一样买家会买单的，就是另外你供给的时候的价格弹性较高的，一高他就不卖你了，你为了要怕价值空，你也要买单，这种占了55%。我跟你讲，这就是当然嘛，消费者买单55%贵了，当然就会通膨。可是你也知道，美国也因为这样子，他们很多东西缩衣节食啊，现在有很多美国真的是企业做不好，因为无薪假或各种失业的原因，他也会减少消费。一旦不消费，记得在金融海啸的时候，2008年就有一本很有名书，当他有找我写序言嘛，我那时候写了几十本序言，就叫做《当世界不再消费》，请各位去看一下，他预估未来世界不消费完蛋的世界，这完全违反了什么？凯恩斯所谓的这个对不对？我们讲说需求创造供给，所以没有需求了，也因此我要讲，你说通膨或通缩，答案很简单，通膨会涨个2-3%，通缩会跌个1-2%，所以一减就会多1-2%，就这样。所以我预估现在2.5到3就会到4左右了，3点多，大概是我的想法。但是它有属于短中长期的问题，什么时候会产生，我们再去看。那你刚讲了一个，我最想谈的是，因为去年11月刚好川普选的时候，我在广州华南理工大学正好开这个金融研讨会，我是台湾唯一理事啊，在那个地方，当然我们是理事群。那时候晚上我们在招待的饭店里面看北京，就你讲的非常厉害的名嘴，比我们都会讲话的人在那边讲说。哎呀，川普选上了，好玩啦！我们不需要外交家，不需要政治家，找心理学家就好了。他的弱点致命，你刚刚不讲致命弱点吗？股市不完全是啊，这个人贪商重利，只要影响他的心情，影响他自己本身获利，大概就是他致命弱点。预期效果。所以这就是说，北京有很多心理学家，包括稀土这些都算是。我跟你讲，稀土当然我们这个Rose讲说不会影响，我倒觉得影响是非常大，因为这个东西要研究深，你就会知道这11种稀土它的层次之高低，它的。还有我讲的是中国储物量是全世界37%，是4400万吨，以及海上所发现什么都是现在的文圈所讲的，都不一定真实，而且都不是短期你挖得出来。美国的只有180万，这储量是非常落后，只有在产量它积极的创造10几%，而中国呢却有60%，也是中国27万吨一年，美国只有这个。讲不好听，它只产45000吨，因为它已经努力在产了，但储量远远不及，所以一上任就要抓英格兰，抓所有稀土地方，但永远抓不到了，因为中国这一点我看吃这个就吃定，这是他们心理学家研究出来的。对，老师觉得 Ross 太乐观了。Ross 当然我们的角度看的不同啦，这个我也没有说很悲观，就是说这个比你当美国招式，你要丢出其他的招给我看，不要每天都是关税。再关税，那我就看破眼。因为实际上人民会感受到是生活的压力了哈。Ross， 我也请教你哈，因为我们现在讲到是最近大家看到是港口费已经正式开征了，这个进入美国港口的中国大陆船只从14号开始，这个都要被征收哈，每进吨它是用每进吨$50的费用来征收。那中方也祭出了反制措施啊，这个措施就是大陆交通运输部跟进宣布，同一天开始。就是你怎么对我，我就怎么对你哈，将对美国所拥有营运、建造或悬挂美国国旗的船舶，收取每进吨人民币400元，大概是$56左右的特别港务费。那金额跟美方征收的标准大概就差不多。
反正就是一来一往啦。好，那么路透社就分析说呢，港口费用涵盖从节庆玩具到原油等各类的商品，而使得公海成为这全球2大经济体贸易战的关键战线哈。马上就要面临的节庆，我们刚刚讲到节庆就是感恩节 （Thanksgiving）， 还有一个美国最重视的 Christmas 啊。那个从美国这边家人给你的 feedback 什么东西真的变贵，贵多少呢？东西都变贵，这个现象是疫情就开始了，对不对？所以已经5年了。当然大家都不高兴，但是说实在已经习惯了，可以忍是不是？也不是了，但是已经不会太抱怨了，因为一直讲也没用了。其实重点是这个吗？每次去买抱怨也没用。不管是买节庆的礼物，或你每个礼拜去超市买东西，越来越贵的，大家都已经习惯了。那要看这个会不会影响到明年的美国这个期中选举了，目前还不知道。消费行为有没有什么改变？你觉得？其实很多人已经开始，如果方便的话，就线上买东西，因为通常线上买东西是比较便宜。比如说你买大量一点，以我父母为例，以前一路都不会。都要去实体店，他们都会去实体店。但现在走网购比较多，网购是越来越多了。对，他们本来是不想学，没兴趣，而且退休了，他们还有时间去实体店买东西，这个是他们天天会有事情做了。但是因为实体店东西真的是越来越贵了，他们就开始在网络买，而且会买比较大量，这样比较可以省钱了。对，所以。面对这个美国人民的生活，现在可能会越来越辛苦哈，就是因为东西变贵了，你很多东西就买不下手嘛。那白宫方面也回应说，其实川普的立场是非常明确的，而且呢，短时间看起来是不会有什么改变哈，也呼吁美国民众可能会经历一段过渡期。那但是呢，你听到讲到过渡期的时候笑了一声哈。问题是这个过渡期是会多久，对不对？会多久？对。但是我相信，不管是今天、明年，就是明年选举前或选举之后。白宫会坚持他们这个说法不会改变，当然他们不会认错，他们不会说因为关税政策东西都变贵都是川普总统的错或他政治的错，不可能，对不对？所以这个说法他们会坚持说，这样我们会把制造拿回到美国。那虽然有一个过渡期，但是以后对美国经济、对美国消费者，我们这样做是比较好。他们一定会坚持这个说法。你觉得那个 period 就是那个时间点，2026马上就要期中选举了，这个压力会在什么时候爆发？已经开始爆发了。现在你说大家可以撑嘛？我没有说可以撑啊，习惯了，大家是习惯了。但是或许不排除会影响到他们投票的明年投票的选择。那当然，共和党国会议员已经开始担心，但是同时共和党不管是总统本人或联邦众议院、参议院等等，他们也知道。其实，民主党的候选人也没有什么亮点，他们只能说东西变贵，但是他们同时缺点也很多了，所以其实共和党目前是可以认为不一定会因为这个 issue 这个议题而就会败选，不一定。美国人民真的很辛苦啊，就是面对这个川普大老板现在这样子执意要做，然后告诉大家有一段过渡期，然后呢告诉大家说这个关税成本最后呢就是大家分担。可是是不是真的是这样子啊？因为川普告诉大家说，其实最后的成本会由外国出口商承担，而且呢，企业也通过了转移供应链在美国本土生产，就是 Made in USA 这些商品来因应。本来以前都是 Made in China 的那可是也看到最近有一位知名的经济学家陶东他根据最近的企业调查就指出呢，目前关税压力，刚刚我们特别提到了。他说，多半是由出口商承担30%左右，消费者承担20%，贸易商跟零售商吸收高达1半的关税压力。但他特别讲了，他说50%的关税如果都是由商家，就是刚才聂老师特别提到的 seller 来承担，恐怕不是一个可以长久持续的情况。另外，在台湾这边，中经院也发布了2025年第4季的台湾经济预测，上半年受惠于对等关税提前产生了一个拉货效应。下半年延续 AI 的热潮，所以呢，中经院他们再度上修了全年经济成长率是到5.45%。那好，两个问题第一个，怎么样
观察就是美国本土生产在关税效应下之后的一个状况。张老师，第二个就是现在看起来好像台湾似乎在这个对等关税有拿到一些红利啊，可是我们要问的还是时间问题啊，这个红利能够维持多久？各位应该还记得关税开始之后，有些人是疯狂下订单，然后过一阵子好像又暂缓之后，又再次疯狂下订单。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说，这次今年看起来表现的这么亮眼，很大一部分就如同刚刚您提到的，就是因为疯狂拉货的关系，增加库存，这是第一个。那再来的话，究竟对于美国生产，有没有什么利基，或者是台湾会不会在后续吃到什么红利？那目前来说，跟台湾比较有关系的，不外乎就是半导体嘛。然后我记得好像上个礼拜，其实台积电占整个台湾的股价的占比，其实已经超过50% 了。然后整个台湾的 GDP， 半导体就超过20%。其实这一方面是好事，那一方面其实蛮可怕的。那如果今天万一没有什么半导体，或者是被取代了，那台湾该怎么办？那再来，其实有一部分的话，就是美国希望。就是他们的品牌商，我们去看，其实台湾的半导体商几乎都是代工厂商。对。然后，如果美国今天要求它的品牌，比如说苹果、辉达、博通、高通，必须得在它的国家内生产的时候，台湾会怎么办？那换句话说，台湾会觉得说，台湾的产业可能会被掏空。那再用别的角度想，那其实很多国外的外国公司到处开分公司，那其实会造成什么？可以吸纳国外的人才回到母国，那其实我们台湾也是可以借由这一次也是危机，也许也是转机，可以去美国设厂，把一些美国的人、优秀的人吸来台湾，让他们了解台湾。我觉得换个角度想，也许并不是这么悲观。我觉得人才可以，因为我们到了美国去，然后把这群美国人吸引回来台湾，对，来投入台湾这边的，尤其是科技相关的制造。对，因为台湾是。毕竟来说，台湾的话可以做成基地嘛，比如说研发基地。那生产的话可以在国外。那现在你看，包含台积电也去熊本设厂，也去德国德勒斯登，那甚至去美国。那也许未来会有一个变成真的是一个全球的 ecosystem 的这个方式。所以刚刚讲到说 Made in USA 啊，就是说家人也反映说我们可以习惯，美国人民啦，不是家人哈，美国人民可以表示说习惯，但是能够习惯多久可能不一定。可是。把原先是 Made in China， 现在全部改为 Made in USA， 也 OK。从美国消费者来说，Made in China 或 Made in USA， 如果有选择的话，当然会选 Made in USA 啊。但是价钱可能比较贵哎。那不是他们能控制了，对不对？如果这关税政策继续延续下去的话，不管多久，或下一个总统继续实施高关税的政策。那你就没有选择，对不对？中国东西会变贵，甚至以后中国来的东西就会越来越少，对不对？对，美国会找不到，只有从美国或东南亚来、我们墨西哥来的东西，对不对？不过因为川普毕竟不像我们小老百姓啊，我们这个对物价的这个感受是非常敏感的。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2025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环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